大家好，我是陈茂萌。今天呢，和朋友们分享一个很简单的穴位按摩治疗咳嗽的方法。一到冬天，大家都知道哈，特别容易引起咳嗽。有一些人感冒了以后，咳嗽1个月、2个月好不了。那么在临床上有一种咳嗽病人的主诉就是嗓子痒，一痒就咳咳的时候呢，咳得满脸通红，有的呢甚至能咳吐。像这一类的咳嗽，在临床上呢，我给朋友们介绍一个很重要的穴位，这个穴位呢就叫天突穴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穴位非常好定位，你可以和我一块来找一下这个穴位哈。大家呢顺着我们的脖子前边往下这样正中线往下找，你可以摸到这个骨头的地方也就是我们2块锁骨，这边是锁骨，这边呢是胸骨，胸骨和锁骨交接的这个地方，这里有个窝。大家找到这个窝以后，我们呢揉按5分钟，用力不要太重哈。这个穴位对于咽痒咳嗽，往往可以收到非常奇特的疗效，这也是我在临床上经常用的一个穴位。一般说来呢，你一天可以按摩呢1至2次，每次呢保证在5分钟左右，对于缓解这种嗓子痒咳嗽效果非常显著。朋友们如果有这个疾病的，不妨一试。今天呢就和朋友们分享到这里。